云天青乃我琼华最大的叛徒，他不是这样的人。我朱雀，这里不欢迎你。我朱雀，果然偷偷在给叛徒云天青上香。儿子给爹上香，天经地义。你在琼华给大叛徒上香，让我等晚辈如何面对埋骨山后的三千英烈？你这是辱我琼华，孰不可忍！砸了云天青的牌位！砸了我的牌位！爹就把这心藏在这牌位，一直陪着你长大，永远也不离开你。我爹死，你们也不放过，那你们一个也别想活！大人们快！